大家好，我是二毛。大家看一下，就是那两只狗狗，现在已经接了回来，就是特别可怜的那两只狗狗。现在我已经把它接回来了。过来，下来，看，浑身脏兮兮的。咋啦啊？咋啦？咋啦？跟我特别亲。大家看一下，两只狗狗现在已经接了回来，就是给它们安排在这个屋子里边，给它们铺了这个垫子。它们身上的毛发吧，等衣服回来再给它们推毛。因为我买了衣服，你看它身上的毛发特别脏，脏乱不堪。因为刚才下车的时候是我抱下来的，所以就没有就是给大家录全程，就是抱到屋子里边的，给大家看一下。让它在这边隔离呢，再给大家看一下外边，外边就在这边，完了中间隔了一个笼子，那边是其他狗狗在玩呢。因为这边就是我家里边事情一直在忙，还没有收拾呢，就给他们两个就是放在这边隔离。咋啦？你看这脏的，你看这毛发不知道流浪了多久，太可怜了，真的。你看，这边也生了炉子，也不用受冷。干啥呢？别玩了！真是太可怜了，眼睛都看不见了。接下来我就是给它把眼睛那个毛发给它推一推，身上的毛发等衣服到了以后，就是给它全部推掉，推掉以后，就是再给它们穿衣服，再给它们洗澡，哈，小家伙们，在这隔离个2-3天，在这边这两个狗狗隔离2-3天，隔离2-3天以后，就是让它跟我住在一起，特别乖的两只狗狗。